至于今天到底能不能处理矿业法的部分，其实我昨天确实是在突如其来的变更程序那一刹那，感觉到十分的焦虑跟紧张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没有经过协商的法案如何处理矿业法，我们没有完成承诺在这一届修法完成，里面连霸王条款在里面这样一个法我们都没办法修，我们十分谦卑的必须跟广大的人民，你们的期待落空，我们必须致歉，我们应该要反省。但是今天能处理吗？如果我们真的认为今天处理矿业法是对的，我认为那是欺骗选民。没有协商的法案，就不是说有共识之下只剩下27个有争议条款的法案。没有协商的法案送进来今天的院会，就是114条加14个章名，总共125个条次的法案。今天怎么协商？今天怎么审？今天要排进来，真的很抱歉，我们没办法投票。如果我们投票反对，马上投票的结果又被拿去操作成说民进党再度阻挡矿业法，没有错，这个会期没有通过，我们真的很抱歉。但是今天这样的操作真的是一个游戏，我们认为是一个策略跟一个欺骗。谢谢管委员。